我叫塞鲁拉，我生活在嘉实。这2年，我们家乡发展越来越好。每到6、7月份，村里处处瓜果飘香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去看一下我们家种的嘉实瓜。现在我带大家看一下我们家的瓜。我跟家里商量了一下，承包几百亩地种的嘉实瓜。因为我们这里得天独厚的地势条件，成就了嘉实瓜独有的品质。有幸生长在这片甜蜜沃土的我，当然不能错过这个机会，而且为家乡干点事，为农民干点事，这个意义还是很大的。现在我来到嘉实县农产品检测中心，带大家去了解一下。我来到了嘉实县农科站，咨询了植保和栽培技术专家。嘉实瓜细温细肥，田间管理要重点针对这些采取科学管理措施，温度要保持稳定，从种植到收获，从管理到放病，全程跟踪。县里有这些专业机构为我的嘉实瓜保驾护航，使我更加安心了。现在我来带大家看一下嘉实果品教育中心。在产业园了解到，我们嘉实县开展多式联运，依靠铁路运输和公路运输，将新疆特色产品果蔬运至全国，改变了农产品传统交易模式，也加入了嘉实瓜深加工，最大限度地发挥嘉实瓜效益。我虽离城市很远，但是阻挡不了我努力向前的心。我们与世界相隔很近，一条路、一辆车、3米，就能与世界相遇。